今天开个大榴莲啊，姐妹。扒开，看那边，咋这边没肉呢？妈呀，感觉被坑了。来一块啊，我去，被骗了，这边没肉。再来一块。哎呀，我再瞅瞅这边啊。肉呢？哇，我去，这一块儿，妈，这个留着给我儿子吧，一会儿儿子来了，再没了，再拆一块啊。哎呀，最后一块儿，哎呀，妈，就来一口。不吃了啊，一个榴莲里边就三块。妈呀，儿子来了没了啊，记得双击哦。